主料排骨5板，腐皮节15个，海带节15个，辅料豆腐乳一块，豆瓣酱、料酒、生抽、大料一个，桂皮、葱姜、干腐皮节用凉水浸泡到打结的位置变软，干海带节用凉水泡发好，排骨凉水下锅捉水，加料酒和姜片烧开，炒好的排骨放入热油锅中炒至变色，烹入料酒，加糖，加生抽翻炒，加入豆瓣酱和腐乳混合成的料汁翻炒均匀，多加入开水，一定是开水，肉更软些，小火炖20分钟，加入海带节炖40分钟，加入腐皮节烧开，小火炖10分钟，转大火收汁，收干汁的样子，光线不好，食物的颜色很红亮，炖好的样子。烹饪技巧：一、排骨用水焯时凉水下锅，肉不硬；二、捉水时放点料酒和葱姜去腥味；三、腐皮节和海带节都要用凉水浸泡，特别是腐皮节，如果用热水泡，不但易碎，而且不劲道，口感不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